哇哦，好帅！来，我们再次提醒一下大家，现在已经8:30了，赶紧拿起您的手机进我们微信公众平台摇一摇那边，演唱会最后一个游戏环节了，所以我们的蜜糖们一定要好好把握，因为呢，上台参与的蜜糖们只要在我们游戏胜出，将会有一个非常神秘的大奖送给你们，保证是你们尖叫到声音都已经在叫都不出来了。好了，那是什么福利了？我先卖个关子啊。不是衣服，衣服有什么好神秘的？卖衣服是我的。对了，聪明。来，那我们先把三位粉丝请上台吧，好吧？那我先说一下这个游戏的游戏规则啊，我会说题目，每个粉丝需要回答4道问题，那这4道问题呢是需要跟唐禹哲一起回答的。只要你们两个回答的是同样的才算得一分，然后4题里面谁得分最高就是赢，如果有评分的话我们再加题，好不好？ Okay. 听懂了吗？都知道了。然后问完问题之后我要数1、2、3，你们告诉我1还是2，答案只有2个，要不一要不二，懂吗？好，那第一题，旅游的话唐禹哲会选择独行还是结伴？3、2、1，关你们两个什么事啊？他们两个回答，一个来、一个对了。第二题，唐禹哲喜欢一是萌妹，二是女神。3、2、1，错，你举了2。你喜欢萌妹呀？他喜欢萌妹。萌妹就是可爱的女生的意思吗？第三题，唐禹哲平常喜欢一唱歌，二拍戏。3、2、1，举。太慢了，算吗？这一题算。好，2分。那最后一题了，平常唐禹哲喜欢一宅在家里，二出去。3、2、1，举。对，3题算3题吧，好吧。好，下一位，平常唐禹哲喜欢的起床的时候喜欢先刷牙是一，先洗脸是2，预备，3、3、2、1。好，对的。下一题，唐禹哲喜欢一长头发，二短头发，3、2、1。好，2题。来，下一题，请问唐禹哲喜欢一是辣，二是甜，预备，3、2、1，请选择。好的，好，那下一题我们请问一下，唐禹哲觉得自己是一实力派，二偶像派，这个不用选，3、2、1。好的，那3个都回答了3题，你告诉我我能怎么办？那我们还有题目吗？哦，有备，我们备选的就是备选，不是你在这里按一个数字1到100，这就是备选，不可以整数，对，你按一个数字。好了，然后从那边开始，你猜唐禹哲选的数字是什么？怎么可能猜得到？最接近，不是最接近那个胜出。你先猜。1到100。1到100，对。92，九十二。啊？92。来，到你来。2。那你呢？9。你自己公布吧，谁赢？最接近你的那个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干嘛？来，刚刚唐禹哲按的数字是88，所以这个选92的是最接近的。那么你们两位就输了。我们准备好了吗？来，接下来把舞台交给唐禹哲。结了之后，奔跑的平行线中，从来没觉得想我竟然会假的双手，哦，地下的邂逅，一眼看穿心动，你我之间的悸动不曾停止过转动，想着你就像美味的想念，一再的呼吸，慢慢的想你靠近。却联动，
捧着你的脸说一句句的我爱你，搭起你甜甜的笑容，大声对你说，俯瞰着你我一些些心跳触动，我脆弱你笑容，谢谢。因为马上就要到我们演唱会最后一首歌呢，其实我相信现在也有很多的话想要跟粉丝说，不管跟线上的粉丝还是现场的粉丝，有什么话想要跟他们说吗？今天这个音乐会其实只是一个开始，那我接下来会更多的做歌手的身份跟大家见面多一点，那今天就希望你们能够有一个很好的夜晚，然后很幸运我拥有你们，谢谢你们。好的，那接下来这个时间呢，我们也要再次把舞台交给我们唐宇哲，大家要记得关注我们 InMusic 微信公众平台，这样也能第一时间知道我们 InMusic 演唱会的动态。